这位老师姓唐，名武同，是史莱克监察团预备团员，也是我们此行的伙伴。我的魂力又连升2级，达到72级。谢谢你，天龙妈。我能感觉到他从我身上学到了3个魂技。我终于完全进化为黄金玄武武魂了，比普通的玄武品级还要高，而且完全稳定。你的生灵守望之刃把生灵守望之精吃了，这生灵守望之精这么多，小师弟，你别吓我。我好像听到了神界的呼唤，就是神界的呼唤。怎么没了？好像是被什么硬生生切断了。是帝天的逆鳞。这么快就来了吗？不过，你既承载着我帝皇瑞兽的气运，此生就只能留在星斗大森林。不要着急，我能引动1次，就能引动第2次、第3次。可是，这种机会1000年才会出现1次呀。那就击败帝天。他为何要这么做？总有一天，我会击败帝天。我们该怎么做？我似乎已经找到一丝方法。就算帝天能遮蔽的，也只有我，而不是天。兽神也无法遮天，所以他今天慢了。宇浩，只要你尚有斗志，我们都会一直陪你走下去。宇浩，我没事。刚刚是帝天前辈融入我体内的一股力量，感受到我气息的变化，现身保护我。对不起，大师兄，现在还不能告诉你们真相。这分明是神界的气息，这家伙错过了一个重大的机会。对了，三师兄，你那块生灵之精还在我这儿。嗨，这么烫手的山芋，我巴不得你赶紧拿走。谢谢你，三师兄。走吧，魂灵融合完毕，我们回唐门准备一下，也该出发去明斗山脉了。宇浩，古一秋秋和季兄此次与你们同去，我留守唐门。有我在，放心吧，贝贝。大师兄，一切小心。落日森林那边如有情况，一定等我回来。放心吧。你说谎，帝天的力量打断了神界对你的呼唤，那根本不是你说的什么庇护的力量。嘘，我只是不想大家为我担心。不过，你为什么能看穿？难道你了解神界？略知一点。这个现象是神界有一位神祇想要把神位传给你。难道那就是传说中的神祇？或许你一生都不会再有那样的机会了。你很担心我？哼，你想多了。
哪怕你已经忘了我，还是会关心我吗？我背负着天梦阁他们的寄托，为了成神，我将竭尽全力。只是谁也不知道，我心中你才是最重要的人。这个人身上似乎有无数秘密，有些秘密还与我有关。不，我想他做什么？不管有多神秘，他也是个坏蛋，最多是个实力非凡的坏蛋。太好了，今天终于能吃到宇浩的烤鱼了。那是我们都沾了武桐的光。这家伙做事还蛮仔细的。他可是烤鱼大师，当初我就是被他的烤鱼汤的香气吸引，才因此结识的。烤鱼还有一会儿，我们也别闲等着。老季，我们活动一下筋骨。正合我意。顾一姐，我们去看看。梧桐，你帮忙看下火候，我得去盯着他们俩，不要闹出格。好。老季，你也很懂读氛围嘛。废话少说，开始。不是，真打呀！算了，打就打吧。宇浩啊，咱兄弟做的够意思了吧？季兄，请。要上你上，我可不爱打架。我先闪喽！别一味躲避防御，要主动出击啊！闭嘴，该你上了。玄武置换，玄武阵，头好晕呐！审判之剑，湮灭斩！玄武遁阵，先为我付出黑暗，再以神圣光明之力审判我吧。玄武之力，审判之剑，湮灭之魂，玄武置换。小心我的烤鱼！老季，就不磨蹭了，直接决一胜负吧，奉陪到底。第7魂技，武魂真身。
之域，剑域星辰。我输了，承让。嘿嘿，楠楠，我赢了。好了，别得意了，宇浩那边都要烤好了。好香啊！差不多马上就可以吃了。宇浩，这么香的烤鱼，等下我们谁先来？你们先吃吧，我有干粮。我看这样吧，我们之中谁年纪最小谁先吃。这主意好。古一姐，你多大？我22。嘿，古一姐，我比你小啊，我20岁零3个月。梧桐，你呢？我18岁。什么？好好吃啊！当然会好吃了。我用入微境界的精神力覆盖了鱼，烤鱼时控制的精细程度，简直是在制作一批魂导器。真是怪事啊，闻着味道比以前还好，而且有种浓浓的爱意啊。我闻到了爱的味道。这手艺是小时候妈妈教我的。妈妈说，烤鱼的诀窍就是要把对家人、恋人的爱也融入其中，才能烤制出最好的烤鱼。他还挺有一手的，难怪这烤鱼这么好吃。宇浩，今天这顿烤鱼必须要管饱，大家都饿坏了。我们来自史莱克学院，此次受学院命令前来支援西北集团军，还带来了玄老给白虎公爵的亲笔信。这个人好像是霍雨浩，就是那个创建了传灵塔的大英雄。对，你快去禀报元帅。宇浩，是你来了。父亲，这位就是一手创办了传灵塔组织的史莱克学院年轻一代第一天才，也是史莱克学院海神阁最年轻的成员，霍雨浩。哥，你是在玩哪出？原来你竟是史莱克学院出身吗？你们之前见过他，你还记得他吗？当然记得，果然是英雄出少年。传灵塔是学院和3大帝国以及星斗大森林联合创办的，并非是我。如果没有你研究出魂灵，我们可创办不了传灵塔。现在，传灵塔在魂师心中犹如圣地，未来发展不可限量。如果不是战争，我都想去你们传灵塔总部走一趟。公主殿下过奖。这是玄老写给公爵大人的信。眼下已经确定，日月帝国的目标就是天魂。斗灵帝国已经派去援军，我们也几次对日月帝国发起进攻，试图牵制日月帝国，为天魂帝国分担压力，但收效甚微。你们来担任侦察的工作。我们之所以一直处于被动的局面，就是因为日月帝国的高空探测魂导器封锁了我们的侦察，让我们的敌人根本没有了解。玄老对你们的侦察能力十分推崇，我想知道你们能做到什么程度。想不到霍雨浩精神力到了如此境界。这个精神功效与2次救下我的那个人一样，他们都是精神类魂师。日月帝国的空中封锁确实很强，但也不是没有破局之法。就我对日月帝国魂导器的了解，他们的空中探测魂导器的极限高度是5000米。如果有一位封号斗罗能带我飞到5000米高空，我就可以利用滑翔掠过他们的空中探测魂导器。
深入明斗山脉进行侦测。如果有一位封号斗罗能带我飞到5000米高空，我就可以利用滑翔掠过他们的空中探测魂导器，深入明斗山脉进行侦测。这样做太危险了，5000米高空也是魂师的生存极限，那里空气稀薄，而且温度会骤降到零下150度，就算极限斗罗都没办法活动太长时间。宇浩，5000米高空太危险了。我是冰属性魂师，低温对我没有影响。至于空气稀薄，我也有一定办法。放心吧，三师兄。好，宇浩，我们相信你。我就以茶代酒，祝你马到成功。你既是我们星罗帝国人，不知仙乡何处？星罗城附近的一个小村庄罢了，没什么名气。好，一个小村子能培养出你这样的人才，真是难得。那是因为咱们史莱克学院人才辈出。不多做寒暄了，公爵大人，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就商议战术吧。你们远道而来，已经很疲惫了，而且行动开始前需要周密的研究和布置，先休息一晚吧。梧桐小姐也有如此雅兴。星空又不是你家开的，只允许你一个人欣赏吗？你真的打算明天一个人冒险去侦测明斗山脉？如果东儿在的话，我们俩联手，成功率会更高些。我们有武魂融合技，能发挥出1+1大于2的作用。东儿，你整天脑子里除了东儿没有其他人了吗？这些天在路上，你的大情圣故事我都听烦腻了。我并不是什么情圣，我唯爱东儿一人。我今晚找你，是有件正事。第一次见到你时，我便感觉我们的魂力可以相融。不可能。好吧，我是真觉得我们有武魂融合的可能，能不能试一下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未来我们在执行任务的时候，战斗力会得到极大增强。2个魂圣如果施展武魂融合技，加上你强大的武魂，威力可观。好吧，就看在你烤鱼的份上。不过，我只给你1盏茶的时间。就在这里，我们开始吧。一定是哪里出了问题，再来。他真的不是东儿。武魂融合哪有那么容易？如果可以，我会没有感觉。喂，你怎么了？对不起，打扰了。
就是魂力不能相容吗？他怎么跟得知伴侣死讯似的？为什么我有种心痛的感觉？我好想做你的妻子。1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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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冬儿，我真的好想你。唐舞桐不是冬儿，冬儿，你究竟在哪里？这家伙昨晚的反应很不对劲，我要不要关心一下他？早，唐小姐，走。你昨晚，这家伙在搞什么啊？就因为武魂不相容，就不温柔了，变得这么疏离。你和宇浩大早上的这是怎么了？楠楠姐，一个人如果认为自己的武魂和另一名魂师有可能融合，于是就去尝试了，但失败了。这种情况对他的打击会很大吗？梧桐，你说的不会是宇浩吧？他和你武魂融合失败了。没想到竟会是这样，我们错了，可能我们所有人都错了。你不要说谜语了，快讲。抱歉，梧桐，宇浩为你带来的困扰，我代他向你致歉。这对他的打击实在太大了。当初，宇浩刚来史莱克学院的时候，有一名室友叫王栋，他们俩亲密无间，共同学习修炼，一起努力，崭露头角，拿到新生考核的冠军。后来，他们还一起参加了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，大放异彩，为学院争得了冠军，获得终身史莱克7怪的荣耀。随着时间推移，大家的实力不断增长。宇浩参加海神园大会，发现王东竟是女孩子，他们俩很快成为了羡煞旁人的情侣。然而，冬儿似乎有先天疾病，宇浩为此前往落日森林，以自身重伤为代价，换来了天才地宝，挽救了冬儿。他自己却双腿残疾，无法行走了。即使他坐着轮椅，依然带领我们进入了精英大赛的决赛。不过日月帝国狼子野心，突然对我们下手，逼我们进入乾坤问情谷。冬儿为了宇浩身受重伤，昏迷不醒。直到宇浩又遇见你，我们都以为冬儿回来了。这里是明斗山脉的最高峰，一览众山小。如果我能从这里突入，日月帝国军队的整体部署，我能尽收眼底。坦白说，你指的这个地方，是我们目前最想要进行探测的地方。但是，我不能让你去。为什么？就是这个地方，吞噬了我星罗帝国200名魂圣以上级别的魂师，给予了我们重创。难道传说中接近10级的魂导器死神塔就部署在这里？我知道，
我一早就猜到日月帝国会把最强的魂导器部署在这里，我有自己的打算。此前他们凭借这件魂导器重创了星罗帝国，肯定不会想到我会从那里突入。我这次突然侦查，一定能打对方个措手不及。还是太冒险了，我们可以从别的地方潜入侦查。死神塔是最大的威胁。 日月帝国军队其他的情报都不能与之相比。放心，我有80%的把握全身而退。好，作为一名军人，我确实无法放弃这样的机会，哪怕把我自己当诱饵来牺牲，也在所不惜。宇浩，你需要我们做些什么？这需要周密的战术安排。 我需要星罗帝国做出佯攻，吸引对方的注意。佯攻的位置最好选在……他真的要去冒险了。楠楠姐说的那些事，他今天状态那么差，真的可以吗？为什么我心中会在意他的安危呢？ 在这个位置，我需要有人空中接应。我来吧。除去已经被安排任务的封号斗罗，剩下人当中，我的武魂最擅长飞行，其次是古一姐的神圣天使，但她的天使武魂在夜空中太亮了，容易暴露。这主意不错，今晚我们就全部行动起来。好。 那么，梧桐，你作为第一道空中接应，古一在后方做第2道空中接应。三师兄、四师姐、季兄、秋秋，你们做地面接应。大家先休息1个时辰，调整状态。日落后开始行动。好。这个家伙，为什么他的眼神中包含着一份决绝？全军出发！ 宇浩，我出发了，要小心，要小心啊！哥，你搞什么？这么大仗势，今晚你要干什么去？我今晚要去探查日月帝国防线布防的漏洞，去把珍贵的情报带回来。你一个人吗？好危险的！洛丽，你记住一句话，就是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。这个傻瓜，他这么坚定的要侦查死神魂导器，难道和昨天武魂融合没有成功有关吗？我与99公主、玄机斗罗他们商议决定，这次行动为了保密，就由我亲自送你上去。走。这个家伙到底心里在想什么？
宇浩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如果有任何不适，立刻告诉我。我们不是不能停下来。我没事，继续吧。他怎么了？语气冰冷而淡漠，是高空的极寒影响了他的情绪吗？3000米，4000米，我的飞行魂导器快撑不住了。那我做好了。这是父亲？不，他不是。用八角玄冰草控制体温，日月帝国的热感魂导器就探测不到我。宇浩，现在是5500米高空，你还有更高吗？我的极限应该能飞到6000米。可以了。宇浩，一定要小心，安全为重。若事不可为，切记不要冒进。我要送你出去了，准备。这小子有着常人难以企及的能力啊！我个体所烦忧的问题，在无尽夜空下显得如此渺小而不值一提。成神的机缘又来了。又是地天，这已经是他第2次截断宇浩成神的机缘了。我会用我自己的方法打破他的束缚。看来是时候让地天给点好处了。第2次，这已经是第2次了。这是为什么？我追寻了80万年不可得的东西，竟然在短时间内2次出现在他身上，向他发出召唤。这是为什么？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就因为我是魂兽，而他是人类吗？最危险的时间段有2个，其一就是我释放出精神探测的瞬间，其2是撤退时刻。我得提起100%的专注力和精神。星罗军方为了掩护我的视野性攻击开始了，佯攻开始了，事不宜迟，武魂真身。精神力屏障。一道巨大的精神屏障覆盖了整个明斗山脉最高峰。精神波动双属性探测魂导器，不好，他要定位我。3圣狼元魂虎技能，瞬移。好险，被定位到的话，下一瞬到来的就是致命打击。就算要撤，我也要在走之前咬下你们块肉来。高空探测魂导器是需要同地面建立信号连接来工作的。如果能避开探测魂导器的监测，近距离释放干扰信号，就可以阻截通信，让探测魂导器失明。
国，我也让你们感受一下失明的滋味。什么？超高空探测魂导器失效了？是的，狂牛冕下，目前已经有6台超高空探测魂导器接连失效，数字还在往上升，可能是故障。毕竟超高空探测魂导器的技术还不够成熟。不，是敌袭。邪卷魂斗士团出动！各位大人物下了命令，要不惜一切代价将来袭者留下。哼，这是自然。不好！他们反应过来了。我也不会只是被动防御。地剑，兵极无双。邪卷魂导士团长，狂牛斗罗王一恒，你跑不了。你我之间正好有一笔旧账还没清算。一个小毛贼，居然敢到这里撒野！惊恐爪！看你往哪儿逃！烈焰天罗！灵魂暴政！烈穹极强！不愧是9级魂导士，这样也不能重创他。混蛋！成功激怒他了。356颗烈焰天罗，全体出击！天罗地网！小子，受死吧！你的礼物还没收到，我怎么舍得死？混蛋！后会无期，玄武之饭，玄武对阵。到你了，楠楠。圣衣，无敌金身。什么鬼？白白损失了我好多颗烈焰天罗！啊，怎么回事？一切寂灭了！我的烈焰天罗，原来不止一个毛贼！别想逃！
个10万年魂环。他竟能硬挡9级魂导师，那又如何？第6魂技，龙神武天杀。龙翼边缘有蝴蝶翅膀波浪形的弧线，龙翼铡刀。虽然相似，但这不是冬儿的国民女神蝶。王一恒，你中计了！就凭你们！邪君魂导师团的尖刀小队很快就会到来，我们抓紧时间解决他们。武魂真身，玄武阵。第6魂技，天使之舞。啾啾，我在，我们一起。第5魂技，圣剑。第5魂技，天之泯灭剑。王一恒，死期到了！血色天罗防护罩，开！